风拂荷塘，自留一抹清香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河上清风。我妈说我爸被小狐狸精勾到酒店，让我去帮忙捉奸。可当我转进卧室，看着床上的俩人时，惊呆了。那奸夫是我的丈夫王志，而那狐精小三，赫然是我的亲姐姐苏如玉。她扯过被子裹住光溜溜的身子，惊恐地问道：“你怎么进来了？我不进来，还不知道你他妈这么不要脸！”我冲上床，揪着苏如玉的头发就给了她2个大逼斗，接着又去抓王志。他慌手慌脚地提着裤子，作揖求饶：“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你和阎王解释去吧。婚前我就告诉过他，我是跆拳道黑带，不要触犯我的底线。这龟孙女儿还不到1岁，他就敢出轨，出轨对象还是一直和我不对付的亲姐姐，我怎么可能饶过他？”趁我打渣男的功夫，床上的苏如玉捂着肿脸准备开溜，我揪住她的黑长直往后一扯。这时门外一人冲进来，朝我喝道：“不许动手，你姐怀孕了！”来人是我爸苏启盛，他扶起苏如玉，将她护在了身后。我气急嚷道：“爸，这俩人被我捉奸在床，苏如玉老公一直在国外，孩子肯定是王志的野种，不能留，不许胡说！你姐怀的是个男孩，必须留下，那可是我们老苏家的根，将来苏氏的继承人。”我有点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苏氏是家族企业没错，可我爸苏启盛不擅长经商，他接手公司这几年，公司连连亏损，一度到了要破产的境地。直到我大学毕业进入公司后，苏氏才一步步起死回生。我这些年为了苏氏，我殚精竭虑，就连生孩子的前一天还在公司加班。凭什么我打下的江山要便宜苏如玉和王志的孽种？难道就因为他是男孩？呸，没门！这时门外传来我妈的声音：“燕燕，你爸呢？小三抓到了没？”我妈风风火火地闯进来，看着房内的场景有点懵，反应过来后，她提起包就猛往王志身上招呼。王志吓得往我爸身后窜，喊道：“爸，您快救我！”苏启盛皱眉拦住我妈，说：“好歹注意点形象，别在外头闹。”这时我的手机响了，秘书宋清在那头火急火燎地说：“苏经理，您赶紧过来一趟，大客户要过来，点名找您。狗男女可以回头再收拾，财神爷不能得罪。”我安抚了我妈2句，就匆匆离开。可我在办公室等了大半天，宋清说的大客户也没来。我眯着眼问宋清：“到底怎么回事？”宋清低头半晌，才讷讷说道：“是苏总，他给我发短信，让我打电话骗您即刻回公司。”好哇，这心都偏到了爪哇国去了。明明是苏如玉不要脸，勾引自己妹夫不说，还怀了一个爹都不知道是谁的孽种。可我爸不仅连多说他一句都舍不得，还拐着弯的和我玩调虎离山。我越想越觉得这事儿不对，一颗名不正言不顺的受精卵，值得苏启盛这样出力。当场开掉宋清后，我立马往家里赶去。一回家，我妈就拦着劝我：“燕燕，妈问清楚了，前2个月王志和你吵架后去住酒店，小玉去劝解，被喝多了的王志给强迫了。终归王志是做了错事，你的任何决定爸妈都支持，只是医生说你姐打掉这个孩子就再不能怀孕。你看你姐姐和孩子终究是无辜的。”我冷笑一声：“2个月前是无辜的，今天这次也是无辜的。苏如玉这货打小爱抢我的东西，我和王志吵架，他去劝，他劝得着吗？他要真有那好心，怎么没见他来劝我？”我对王志抬了抬下巴：“你自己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”王志紧捏着杯子手柄，低下头心虚地说：“就是咱妈说的那样。”很好，我冷笑道：“我们离婚，女儿归我，你净身出户。”王志抬起头，立即拉住我的胳膊：“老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吧，咱们的女儿不能没有爸爸呀。”苏如玉也哭哭泣泣地说：“燕燕，你就原谅王志吧，我们是无辜的，那次是喝多了才会。”我冷声对苏如玉说：“你到底无不无辜？你自己心里有数。
要想留下孩子，就闭紧嘴巴，即刻搬出去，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我自认为，为了这个家，为了苏氏的名声，我已经做了最大的让步。没想到苏启盛一拍桌子，站起来指着我的鼻子骂道：“这个家还轮不到你来做主！小玉怀着苏氏未来的继承人，要搬也是你搬。”我摔了杯子，冷笑道：“好啊，我倒要看看，我走了，你们谁能守得住苏氏？”我起身喊月嫂、王姨，收拾甜甜的东西，我们现在就走。我妈含着泪拦我，我掰开她的手指，带着女儿甜甜，头头也不回地离开了从小长大的家。之后，我火速和王志离婚，并且从苏氏离职。很多客户只认我不认公司，苏氏业务量下降明显。苏启盛让他的秘书来找过我几次，我都以辞职后不干涉公司事务为由，直接拒绝了。苏启盛不是瞧不上我这个女儿吗？我倒要看看，身为男性，他又有多大本领。几个月后，我收到了苏如玉的请柬，他邀请我参加他儿子的满月宴，我欣然赴宴，去给他们送惊喜。5星酒店的大堂里，苏启盛满面春风，向来宾介绍那个小婴儿。苏氏终于有了继承人，我名下的股份将作为满月礼，过户到孙子苏以恒的名下。他言笑晏晏地说着，没发现股东们逐渐僵硬的脸。说到底，股东们只在乎谁更会赚钱，把那么多的股份放到一个连话都不会说的小婴儿名下，只会让人觉得他蠢。我笑眯眯地走上台，拿过话筒说：“借着的满月宴，我正式宣布，我将全面复工，明天入职苏氏财务总监。”苏启盛一脸怒容，低喝道：“财务总监的位置你想要就要。”我在他耳边轻声说道：“苏氏51%的股份，今天刚好全部到手，您得准备参加股东大会了。”苏启盛又惊又怒，气得双手发抖。我心中冷笑，辞职半年我可没闲着。苏氏小股东手里的股份，基本都落入我手中。突然，苏启盛的脸上涌出不正常的血色，头一歪，晕了过去。苏如玉抱着哇哇大哭的孩子，咬牙切齿地说：“你争不过我的，苏如燕，苏氏迟早是我的。”我冷笑着回头：“你凭什么？凭你怀里那个话都还不会说的野种？苏氏天下本就是我打拼出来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”打完120，我拎着包扬长而去。公司现在需要我去稳定军心，这个烂摊子就留给苏如玉吧。欢迎苏总回归。一进公司，鲜花、掌声就包围了我。我看着收拾得干净利落的总裁办公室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苏启盛半个月后才出院，我给他另安排了办公室，挽住他亲热地说：“爸，医生说您不宜劳累，我会看好公司的。”这时，新来的小秘书拿着文件过来，说：“苏总，王氏那边的主管说，这份订单得您亲自看着，他才同意签合同。您看。”说着，他把手里的文件夹递给了我。苏启盛抬手打掉文件夹，怒道：“老子在这里，你叫谁苏总？”小秘书吓得不知所措。我蹲身捡起文件夹，不慌不忙地说：“爸爸，我先去忙了。谁让客户们只认我呢？”苏启盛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我咬牙切齿地说：“逆女！”我笑道：“爸，当初我谈业务喝到胃出血，您可是说的虎父无犬女哦。”说着，我边往外走边吩咐：“明天开董事大会，我正式全面接管苏氏。小黎，你去准备一下，第2天的董事大会，我以绝对优势拿下执行董事的职位。”苏启盛几次发火没人搭理后，再没来过公司。这天有一份文件需要用他的章，却怎么也联系不上他。我找来跟他多年的老秘书，那中年男子沉默了一瞬，说：“我带您去一个地方，或许那里能找到苏总。”没想到，在那个神秘的地方，苏启盛和苏如玉给了我一个大大的惊喜。黑色林肯停在郊区一栋别墅外，老远我就望见苏启盛日常出行的那辆奥迪。我让秘书先在外面等着，自己拎着公文包推门进去，意外的没人阻拦。进到门廊处，
听见里面传来男女交欢时奇异而兴奋的声音，还夹杂了几声婴儿的哭泣。那2道声音太熟悉了，我被吸引着往里走去。一道略苍老的男声喘息着说道：“小玉，你身子真香，真软，让爸爸好好疼你。爸爸，我爱你，爱了好多好多年了，我要嫁给你。”姐姐苏如玉的声音软媚得像要滴出水来。隔着大大的落地玻璃望去，客厅里的衣物一地凌乱，沙发上纠缠的2人几乎不着寸缕，摇篮里孩子的哭声也没能阻止俩人如火的热情。我之前以为苏启盛是忌惮我在公司的影响力，才借着苏如玉怀了男孩把我赶出苏氏，没想到他们竟然不顾人伦，滚在了一块儿，抑制住因为狂怒而颤抖的双手。我掏出手机，将这段精彩刺激的画面录了下来，而后匆匆离去。回到家后，我把家里的阿姨都打发出去，拉着妈妈的手进了卧室，神情严肃地问：“苏如玉是您的亲生女儿吗？”妈妈面上闪过疑惑之色，说道：“苏如玉是我在路边捡的弃婴，这些年一直待她如亲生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怪不得那2人能不顾廉耻纠缠在一起。原来他们并没有血缘关系，可是妈妈待苏如玉好到我从没想过她是养女，这种事他们怎么做得出来？”我愤怒得手握成拳，妈妈双手附上我的手背，关切地问道：“怎么了，燕燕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”我努力冷静下来，理了理思绪，对妈妈说：“妈妈，苏如玉的孩子既不是王志的，也不是她老公宋成的。我查了很久都没查出来谁是孩子的父亲，原来我一开始就查错了方向，这个孩子应该是爸爸的。什么？他们太不知廉耻了！”妈妈气得面色瞬间雪白，双手捂住胸口喘不过气来。我连忙去抽屉给妈妈找药，心中恨意更盛。苏氏起家靠的是外公的资本和人脉，妈妈性子温柔贤惠，是圈子公认的贤内助。哪怕爸爸是在外面有个小三呢，也不该和自己的养女生儿子，太恶心人了。缓过来后，妈妈喃喃道：“难怪自苏如玉生了儿子后，她就不停地挑我的错。可恨，我还曾经因为怀疑过他们有不正当关系而分外自责呢。”我握住妈妈的手，道：“妈妈，从今天起，哪怕是为了我和甜甜，你也得坚强起来。我们一起收拾那2个禽兽。为母则刚。”听了我的话，妈妈的神色也从一开始的绝望，渐渐变得决绝而坚定。只是没想到，我们母女还没开始动手，苏启盛却先出招了。第2天，我刚进办公室，秘书小李急匆匆进来，说：“苏总，今天本是一家新公司开业，业务范围与我们公司完全重合。”而且说到这里，小李有些吞吞吐吐。我皱眉问：“而且什么？”我们查了，这家公司的法人是您的姐姐苏如玉。今天开业典礼，老苏总也到场剪彩了。听小李说完，我不禁想笑，这就是苏启盛对付我的手段。他以为凭他和苏如玉也配和我斗？我敲着桌子吩咐下去：“你安排大家开个会，咱们把利润降低5个点，不赚钱陪他们玩1年。再安排时间。我要和公司重要客户挨个见面吃顿饭。对了，吩咐生产组、品控一定要严格把关。”几桩重要的事情吩咐下去后，我拿出手机给王志和宋成分别打了个电话。餐厅包间里，我大方亮出录音笔，对他们俩说：“我很忙，咱们不绕弯子。当初苏启盛给你们多少钱封口，我再加1笔，你们只要说出真相就行。”我和王志离婚后，他突然频繁出入高档会所，还买了新跑车。王家可没这个家底供他挥霍。宋成也在孩子出生后立即离婚。我笃定他们俩是知道了什么，被苏启盛收买了。威逼利诱之下，王志说道：“那孩子根本不是我的。我无意撞破真相后，你爸给了我500万，让我演戏给你看，好让你不要怀疑到他身上，还真是大手笔。”我又把目光投向宋成，他愤然说：“那孩子是苏启盛的，我们当初准备做试管，苏启盛买通医生，把我的精子换成了他的。
我得知真相后，你爸给了我一笔钱，又以我的事业做威胁，让我闭嘴。事情和我猜想的有些出入，也没差多远。我点点头，对王志说：“你按纸上写的，把这些话说一遍，我以后有用。”然后又对宋成说：“你去告那个医生和苏启盛，我给你找私家侦探查证据，给你出律师费。做完这些准备工作，我给了他们2个1张卡，然后我马不停蹄地约见了本市最好的离婚律师。我拿出一沓账单，对律师道：这些是花在小三身上的钱，共计1300万，请务必帮我追回。”律师疑惑地看了看账单，问：“这些20多年的生活费、学费，还有出国留学的花费，也算？”我点点头，道：“都算，不怕您笑话。我爸出轨的对象是他的养女，所以我们会申请解除收养关系。花在小三身上的每一笔钱，我妈妈都有权追回。”律师见多了人间狗血，只惊讶了一瞬，便点头道：“行，我会拟好协议的，包您满意。”送走律师，我给妈妈打了个电话：“妈，我们打起精神来，暴揍那对狗男女吧，苏启盛和苏如玉，我要让你们为自己的无耻付出代价。”离婚官司在下午开庭，上午我照常去公司处理事务。李秘书抱着文件夹进来，说：“苏总，您看苏如玉公司推出的新产品，配方和我们基本一样，包装几乎是换汤不换药。虽然他们那边销量不好，但是却也影响到我司产品的售卖。”我点点头，从抽屉里拿出几本专利申请证书，递给李秘书，说：“让法务部准备一下，去告他们。哪个公司的核心产品会没有申请专利呢？这也是能随便模仿售卖的。这俩人真是蠢到一起了。苏如玉是完全不会经商的，我爸这些年不管事，公司全靠我赚钱。他以为做生意还是当年的老黄历呢，一个侵权费就罚得他晕头转向。想了想，我又打了个电话给公关部，砸钱把恒通侵权案送上热搜。没有产品的空壳公司，名声又坏了，能坚持多久呢？我和我妈提前吃了顿大餐，庆祝即将到来的财富和自由，便驱车去了法院。双方离婚意愿强烈，法院一审就宣判离婚，婚后财产对半分，也同意了我方要求追回小三花的1300万的请求。1300万不是小数目，苏启盛和苏如玉怎么甘心吐出来？你休想，1分钱都没有，你们捡了我就该养我。苏如玉在法庭上耍无赖，法官只好暂时宣布休庭。休息室里，我拿出那天宋成的录音放给他们俩听，笑着问：“要不我把这份音频卖给媒体，应该也能卖个好价？”苏如玉还在嘴硬，道：“卖就卖，我和你们本来就没血缘关系，和启盛在一起也没错。”苏启盛却垂头道：“我再加200万，买你销毁音频。燕燕，别赶尽杀绝，我想要一个亲生的儿子继承家业，也不算什么大错。”妈妈一巴掌甩在他的脸上，骂道：“燕燕哪点不如男孩子？你想要儿子，跟我离婚另娶呀！一边舍不得我家的资源，一边和养女鬼混，这是人干的事吗？”苏如玉气势汹汹护住苏启盛，我一瞪眼说：“养你还养出错来了，要不是我妈，当年你就冻死在路边了。就算别人捡到你，能让你锦衣玉食的过这么多年？你叫了苏启盛这么多年爸爸，你儿子到底该喊他爸爸还是外公呢？”提到那个孩子，苏如玉的眼睛里终于露出一点愧色来，随即又狠厉地说：“你等着吧，苏如燕，我们俩会把这笔钱赚回来，会干掉你那个破公司的。”呵呵，干掉我？我手里的大招还没放出来呢。第2天到公司后，我叫来秘书小李，你把恒通侵权的案子安排在周5上午、周5下午。宋成状告生殖科医生和苏启盛调包精子案开庭，1天之内2次站在被告席上，够苏启盛和苏如玉忙一阵了。市场被我挤压，现有的产品不允许售卖。听同行说，恒通已经全身心投入新品的研发，不日即将上市。
我让人帮我弄了张恒通新品发布会的邀请函，带着王志施然去了。苏如玉打扮得光鲜亮丽，端着酒杯穿梭在人群中。我端着酒杯去打招呼，苏如玉的手一抖，压着嗓子说：“宋城的音频我们已经付钱买了，也签了协议的，你别想再使坏。”我呵呵一笑，道：“放心，我做生意向来讲诚信。”这时，司仪过来，在他耳边说：“苏总，时间差不多了。”苏如玉一步三回头，不放心地往主席台上走去。苏启盛的声音在大厅响起：“大家都知道，我老苏一辈子只有2个女儿。苏氏已经给了小女儿，这家恒通就是我给大女儿成立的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”这时，一道不和谐的声音响起。王志双手插兜，大声说道：“你可没有2个女儿，苏启盛，你只有苏如燕1个女儿。台上这个是你儿子的妈才对，看清来人！”苏启盛怒喝：“谁放你进来的？保安，把他赶出去！”王志甩了甩邀请函，道：“苏老头儿，你慌什么？是怕我向大家抖落你和养女苟合生子，逼迫我和你亲生女儿离婚的事吗？豪门秘辛谁不感兴趣？”现场很快就炸了锅。今天原本就有媒体到场，那些人像是看到了人血馒头的苍蝇，兴奋得两眼发光。苏如玉还企图挽回场面，抢笑着说：“大家还是来看看我们恒通的新品吧，相信大家对这个更感兴趣。”说着，他吩咐助手播放 PPT， 大屏幕上播放的可不是什么新品 PPT， 而是那天下午我在苏启盛藏娇的别墅里拍下的激情视频。嚯，这是 VIP 才能看的画面吧？原来谣言竟是真的，现场炸了锅。毕竟我还要在圈子里混，亲自出面把事情做绝，有损我的形象，便特意拿捏住王志的把柄，逼他来戳穿苏启盛的真面目。这小子任务完成的不错，苏如玉再也克制不住，泼妇般扑向王志，而我的好爸爸苏启盛则口歪眼斜，又一次晕倒在台上。我掐了把大腿，冲上去抱住苏启盛，喊道：“快叫救护车！”然后我低垂着头做伤心状，在他耳边说：“你知道为什么苏以恒生下来就有各种毛病吗？因为苏如玉是你和你的初恋张春梅的女儿。”苏启盛双目用力一睁，浑身一抖，瘫倒在我的怀里，彻底晕了过去。救护车来后，我随苏启盛上了车，苏如玉还被王志缠住，不得脱身，眼睁睁看着救护车绝尘而去。在医院做了一系列急救措施后，苏启盛醒了过来，他的眼珠转了一圈，最后停在我脸上，发出含混的声音祈求道：“燕燕，救救爸爸！”呵呵，现在知道怕了。我冷笑道：“在你把我和女儿赶出家门时，在你谋划赶我出公司时，在你把全部身家都给那个野种时，我的爸爸已经死了。你为什么一定执着着要个儿子呢？你的基因太差了，自己能力都比我不过我，你的儿子能比我强？我也是真心敬爱过你的呀，是你自己亲手掐断了我们的父女缘分，你马上会病死。我作为你唯一的亲生女儿，将继承你的全部遗产，而你的情人和你的私生子将一无所有。没有我妈的精心照顾，又被酒色掏空了身子的老男人，哪里受得这份刺激？”苏启盛双目一鼓，浑身颤抖，再次晕倒过去。监控仪器发出刺耳的蜂鸣声，医生们哗啦啦冲了进来。我低声道：“不浪费医疗资源了，放弃抢救。”我打电话喊来殡仪馆的人，火速拉走遗体。火化，有钱能使鬼推磨，一切手续都是走的 VIP 通道。等苏如玉赶来时，我已经捧着个18块钱的骨灰盒站在了殡仪馆门口。苏如玉看着我手里的骨灰盒，神情由震惊慢慢变为愤怒，她尖叫着扑向我，喊道：“你害死了你爸，我要杀了你！”我把骨灰盒往他怀里一扔，闪身到一旁，冷冷地说：“苏启盛分明是因你和他的丑事曝光而被气死，医院也可以出具诊断书，倒是你别把他热乎的骨灰给弄洒了！”啊！苏如玉吓得一声尖叫，把骨灰盒往地上一扔。
我也不管那一地的骨灰，径自往外走。苏如玉扑过来扯我的头发，我反手一个过肩摔，把他摔到地上，冷冷地说：“蠢货，苏启盛在时都护不住你，现在他死了，你还不知收敛。”苏如玉被摔懵了，瘫在地上像滩烂泥。我往外面走去，准备开车回家，身后传来苏如玉刺耳的尖叫：“我要告你！苏启盛的遗产都是我儿子的！”我头都懒得回，一回家，苏如玉的电话就打进了家里的座机。保姆接通电话，她质问道：“苏如燕，是不是你锁了我的房子？”我呵呵一笑，说：“那是我爸的财产，我这叫合法继承。”说完，我就啪地挂掉电话，盯着家政彻底清扫苏启盛留下的痕迹。我心知苏如玉不会这么轻易放弃，可我已经把所有的牌都拿到手里了，还怕他做什么？看着我每天胸有成竹地忙碌着，妈妈感叹道：“苏启盛真是想不通，我女儿多能干，非要拼个儿子，临了晚节不保。”看着妈妈云淡风轻的样子，我知道她已经从苏启盛背叛的阴影中走了出来，我彻底放了心。没过几天，苏如玉一纸诉状把我和妈妈告上法庭，这两个女人害死苏启盛，霸占全部遗传。我和我儿子也是苏家人，我要求拿回属于我们的财产份额。苏如玉抱着他儿子去了法庭，看来是想博法官的同情。我拿出医院的证明，说：首先，害死苏启盛是诬告，死者苏启盛是因为受了刺激，诱发急性心梗导致死亡，而这个刺激是因为他和原告苏如玉的奸情被人当众戳穿。我的一席话让苏如玉恼羞成怒，他站起来嚷道：“我不管什么奸情不奸情，这孩子是苏启盛的儿子，按照法律规定，有权利继承他的遗传。”我好整以暇地敲了敲桌子，问：“你说这孩子是苏启盛的儿子，有证据吗？孩子出生时，你们是夫妻关系吗？还是苏启盛死前已经和你结婚，或者他留了遗嘱？孩子出生时，宋城当了接盘侠，后来苏启盛为了公司名声，也不敢马上跟苏如玉领证，他被活活吓死，更来不及立遗嘱。孩子是谁的，可不是苏如玉说了算。”苏如玉气得脸色通红，指着我说：“那天发布会，你不是指使王志当众说了吗？不是你们说这孩子是我和苏启盛生的吗？”我淡道地答道：“哦，那是王志瞎说的，跟我没关系。”你……苏如玉被堵得说不出话来。法官问：“可有办法做亲子鉴定，证明身份呢？”苏如玉捂着脸哭道：“人都死了，被他一把火烧了。家里房子也被他收拾干净了，头发都找不出一根，我还从哪里做鉴定？”他朝我骂道：“苏如燕，你就是故意的，对不对？”我一脸无辜，说：“我已经很配合你了，姐姐，你和你的养父，也就是我的父亲，乱搞男女关系，我这么忙还坐在这里陪你出庭，我已经很给你面子了。我确实是很忙，可我也想亲眼看看。”苏如玉抓狂，又拿我没办法的样子。苏如玉像是突然想起什么，指着我说：“你来做，你是宝宝的姐姐，你来做鉴定，一样可以证明宝宝的身份。”我一脸看傻子的表情，瞥了眼苏如玉，问法官：“请问我是不是有拒绝的权利？”是。得到法官的肯定答复，我坐下来敲着二郎腿说：“那我拒绝。”苏如玉疯了，她抱着孩子大闹法庭。孩子都被吓得哇哇大哭。我瞥了一眼他手里的孩子，说：“你儿子脸色都发青了，你最好先看看他的状况。虐待儿童会被剥夺抚养权的。”由于苏如玉情绪太过激动，法官宣布暂时休庭，想看的戏也看够了。我和妈妈手挽着手出来，下次开庭我就没时间陪他玩了，都交给律师吧。哎，可怜又可笑的蠢女人，做苏家傻白甜的大小姐不好吗？非要贪得无厌。苏如玉败诉了，没从我手里拿到1毛钱，公司也破产了，一无所有的她还背上了一堆外债。而我更忙了，没有了苏启盛的掣肘，我带领公司锐意进取，准备将苏氏的业务范围再扩大一圈。这天我正在主持一个会议，
秘书匆匆进来，在我耳边低语道：“苏如玉来了，手里还抱着个孩子，赖在大厅不肯走，闹着要见您。如果不是手里抱着孩子，保安肯定早就把苏如玉扔出去了。这个女人生下孩子也只是拿她做武器，并不是真心爱她。”我吩咐道：“把她带到休息室，就说我开完会过去。对了，把3楼的保洁员张春梅找来，一会儿跟我一起去见她。既然苏如玉还敢来骚扰我，我就让她的心再死一遍吧。”忙完下楼，来到休息室门口，就听见苏如玉歇斯底里的叫骂声：“苏如燕呢？让那个贱人滚出来！今天她不来见我，我就死在这里。我看你们怎么收场！这副泼妇模样，哪里还有半分文艺清高的苏家大小姐模样？”我朝一旁的张春梅努努嘴，她推开了门，怯怯地叫了声：“小玉，我是你妈妈，滚！谁是你女儿？我找苏如燕。”苏如玉咆哮着扔了一个茶杯出来，张春梅冲进去，一把抱住苏如玉，哭喊着说：“咱们不闹了，小玉，都是妈害了你，你跟妈回去，妈以后照顾你们娘俩。”苏如玉奋力挣扎，甩了张春梅一个耳光，说：“你是哪个阴沟里的老鼠，也配做我的妈妈？”我笑着走进去，拍出一张亲子鉴定在桌上，说：“这人还真是你的亲妈。”转头对张春梅说：“还是你来说吧。”张春梅凄凄爱爱地开口说：“我和苏启盛是青梅竹马，我怀了他的孩子，他却攀高枝，和别的女人闪婚了。我被家里赶了出来，无处可去，便在城里一家医院边打工做保洁，边监视他的生活。后来我发现他老婆也在这家医院做产检生孩子，他老婆孩子出生时，我便趁着医院护士交接班的空隙，用以前工作时的门禁卡打开 VIP 病房，把那孩子装进垃圾桶带走了，然后把你放在了他们家门口。那孩子生下来就体弱，我也没有奶水，一场风寒就……”苏如玉尖叫着打断了张春梅的话：“不会的，我知道他在害怕什么。”冷笑道：“你没猜错，苏启盛是你的亲生父亲。所以你们的孩子生下来才会有基因病，因为你们是父女乱伦。”我在新品发布会上悄悄告诉他真相，他活活吓死了。苏启盛的基因是真差，你们父女俩，一个想要儿子想疯了，一个知道自己养女的身份后就想要更多，过分的贪婪，最终害人害己。有亲子鉴定，再加上张春梅的话，苏如玉不得不面对这个残忍的事实。他眼一闭，晕在张春梅怀里。我没有丝毫怜悯，吩咐保安把他们3人撵了出去。妈妈心善，知道真相后还掉了几滴眼泪。她哽咽着说：“你姐姐丢时，医院里监控设备不如现在完善，警察查了好久也没线索。”我哭得差点挺不过来。出院后在门口捡到小玉，就把她当成了你姐姐来养。后来找了许久，还是没有你姐姐的消息。我把小玉当你姐一般养大，哪里知道她竟然是苏启盛的亲生女儿呢？我搂着妈妈，安慰道：“善恶终有报，也许就是姐姐在冥冥中给自己报仇呢。”妈妈又疑惑地问我：“你怎么就这么快找到张春梅了呢？”我笑着说：“我从知道苏如玉不是我亲姐开始，就动手去找她的亲生母亲了。心里打算的是，如果她亲生父母是很好的人，我就不告诉苏如玉真相；如果她的亲生父母很垃圾，那我就必须让她知道，好恶心恶心她。”我也没想到真相这么劲爆啊！妈妈叹了口气说：“老天有眼，他们都受到了惩罚。我们以后要守住初心，不要贪得无厌，得为我们的小宝贝甜甜积福呢。”我点头应下，以后更加谨言慎行。不到2年，我被评为全国优秀青年企业家，每年我都拨出大笔款项，用来资助那些孩子被拐卖的家庭。虽然曾被最信任的人背刺，但是我和妈妈始终相信，人性中的闪光处不会因少数人的作恶而消失，而我们只要守住初心，终将得见月明。下面我们来听第2个故事：班花庄白富美羞辱我，我当场揭露她的真面目。
大三上期，院长决定带全班去苏州写生。身为班长的我负责联系住处，我怕开酒店的叔叔阿姨们知道我要找住处帮忙之后欠他们人情，于是把人带到我家没人住的院子里。安排完管家做吃的，回到院子里，一大群人拖着行李箱看着我。班花身边的同学嘲讽地看着我：林角角，你是班长，我们把住宿费交给你来找住宿是信任你，你能不能对这事上点心？拿着我们的钱给我们找个菜园子，你不会私吞了我们的钱吧？菜园子，这是我家祖上传了200年的院子，有价无市，园林艺术懂不懂？班花佯装帮我解释，实则嘲讽我没见识。苏州这是个大地方，班长没来过，找到菜园子肯定也不是故意的，搞不好是被人骗了。趁着我们现在都还没交住宿费，不如我带大家去我家的酒店住下吧。班花的狗腿子们附和：班长没见识，我们不怪他，天色不早了。班花，我们去你家的酒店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们免单？班花虚荣心满足，一脸得意。我去跟我爸商量商量。我见不得他这个了不起的样子，佯装什么都不懂，问班花：你家的酒店你还要问爸爸才能免单吗？我还以为你能直接给我们免了呢。班花一脸菜色，很快反应过来，用鄙夷的眼神看着我：班长，你这样的思想要不得，我家是开门做生意的，又不是做慈善的，你这伸手就要的习惯得改改。我倒不觉得，但要是别人会以为碰到乞丐了。班花的狗腿子们同样附和：就是伸手就要，真像个乞丐。我看着那个提议免单的狗腿子，轻轻笑了：就是伸手就要，真像个乞丐。狗腿子脸色绯红，又说了几句难听的。我没跟他们一般见识，我家在这地儿待了几百年，班花要真是名门望族之后，我肯定见过她，但是我对她没印象，就不知道她是哪家的大小姐了。班花带我们去了她家的酒店，我看着岁星2个字目瞪口呆，这不是我家星级最低的酒店吗？我对这酒店的印象还停留在一直亏钱上，怎么成了班花家的了？难道我爸还有别的女儿？班花说他给他爸爸打个电话，他爸爸等会儿会亲自来接他，让我们在酒店大堂里等着。进入酒店大堂内，同学们都在奉承班花家有钱。哇，班花，你家的酒店居然是4星，太厉害了吧？这还是在景区位置。班花，你家真有钱，酒店门口的花瓶是古董吧？这酒店也太有格调了。打完电话回来的班花洋洋得意，要是有尾巴的话，已经翘上天了。班花说，门口的花瓶是宋代的瓷器，300多万，也不算特别贵。我仔细看了看花瓶，班花见我看得仔细，嘲讽我：这瓷器可是古董，班长肯定没见过吧？这也能嘲讽我？但是他自己要赶着上来让我打脸，我怎么可能让着他？确实没见过08年产的宋代瓷器。班花的脸立马绯红，但仍然死要面子。酒店大堂人来人往，谁家会把真品放在这里？我家。这家酒店门口的花瓶原本放的是真品，但是因为生意不景气，爷爷也喜欢那2个花瓶，于是把花瓶搬到院子里养花了。但是后来爷爷明明叫人送了其他真品过来，为什么这里放的还是假花瓶？这时酒店里面的电梯门口出来一个穿着西装的中年男人，班花见状立马就迎了上去，抓着他的手撒娇：爸爸，这些都是我的同学，我们来这里写生，你快给他们安排房间。爸爸，这是班花的爸爸，酒店老板，我家把这亏钱的酒店卖了。中年男人看起来有点眼熟，他说话的时候我想起来了，这不是管家爷爷的外甥邓强吗？我之前在楼上弹琴的时候见过他一次，他娶了一个强势的老婆，生活一直不和，只听说有个儿子，我可没听说他有女儿，倒是听说他养过不少能干的干女儿。宝贝儿，别着急，我已经让人给你同学安排房间了。他的目光肆无忌惮地打量我们，突然他的目光看到我，立马笑起来，指着我问班花：这也是你同学吗？班花僵硬了一下，
点头。是，他拉着班花朝我走了过来。想不到宝贝儿的同学长得这么漂亮，宝贝儿早点说，带同学来玩，爸爸给你免单啊。班花的脸色更加难看了。我与班花结仇，就是因为争这个班花名头。当时投票她比我多了1票险胜，我不在意这个，根本没放在心上。但是她却见不得别人说我漂亮，一直针对我。我拖着行李箱往后退，脸色冰冷。这个死男人看我的眼神很恶心，我狠狠地瞪他，但他浑然不觉，仍然靠过来，语气之油腻：“同学叫什么名字？哪里人呐？”我是你爹。似乎是没想到我会爆粗口，全部人都愣了一下。班花立即反应过来，似乎是我犯了多大的错。班长，我爸爸只是想认识你，你骂人也太不礼貌了。其他人也反应过来，狗腿的附和班花：“就是啊，叔叔只是想问问班长的名字，班长就直接骂人，也太不礼貌了。班长家境不好，可能是没什么见识，乡下来的人都挺没教养的。我现在根本管不了那些狗腿的话。”这个死男人在听到我是乡下人的时候，眼睛一亮，居然伸手拉我。我挥手躲开，但却碰到了什么东西，咣当！我把酒店门口的赝品花瓶打碎了。所有人都震惊地看着我，班长怎么把花瓶打碎了？这就算是仿的，那应该也不便宜吧？班长家庭条件不好，打碎的花瓶不会要我们帮忙赔吧？我才不要帮他赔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他们一个个就像见到病毒一样躲着我，生怕我让他们帮忙赔。班花又假装是在为我好，抱着邓强的手满眼幸灾乐祸。爸爸，班长是我们班最困难的学生，平时都是靠拿奖学金过生活。这个花瓶不贵吧？太贵的话，班长肯定赔不起。要是不贵的话，我们给他免了吧。邓强佯装为难，这个花瓶虽然是仿的，但是也值30万，这不是小钱，免不了啊。30万，这确实不是一笔小钱。班花一脸得意，班长，这没有办法了。班长，你只能想办法赔钱了。我把手机从口袋里拿出来，班花立马警觉：“班长，你在干什么？”我冷笑：“当然是打电话让人拿钱来赔花瓶啊。”班花没拦着我，因为他们料定我赔不起。我把电话打给管家，让他把他的外甥媳妇叫到穗兴来。管家什么都没问。我再给我爸打了个电话，确定了一下，原来这家酒店还是我家的产业，那就更好办了。挂断电话，我转过身，班花挽着邓强走到我面前。班花施舍般看着我，语气洋洋得意：“班长要是一时半会儿借不到那么多钱，你可以给我爸爸写欠条，以后慢慢还。”我冷笑：“30万很多吗？不就1个周的零花钱？”班花轻蔑地看着我，嘲笑：“班长可不要打肿脸充胖子。”不知道为什么，管家过来的有点晚，我时不时地往酒店外面看一眼。邓强以为我在担心，在不远处笑得很猥琐。虽然30万是不少，但也不是没其他办法可以解决。我对家人一向很宽容，你要是愿意做我干女儿，这笔钱就可以一笔勾销。做你干女儿，老子想把你头给你拧下来。我冷冷地回了一个字：滚！邓强脸色立马难看起来，说话也极其难听。你知不知道30万是多少钱？外面谁能直接让30万一笔勾销？我能看上你是你的福气。邓强，你又背着老娘看上谁了？我转过身，管家跟一个微胖的女人从酒店门口走过来。班花被邓强甩了个踉跄，还没站稳就被微胖的女人甩了一耳光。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做狐狸精勾引我老公，当小三，真不要脸！班花被一耳光直接扇到地上，所有人都目瞪口呆。我没有。班花捂着脸想解释，女人却暴躁跺脚，发狠了威胁道：“少在这里装模作样！一个长得丑的老男人给你钱，不给你名分，天天带你住酒店，你不知道他是打的什么算盘？你是白痴吗？”邓强也接过话茬子：“老婆，是这狐狸精勾引我的，跟我那没关系。他知道我有老婆还勾引我，我这里还有聊天记录。
他先开始的。邓强把聊天记录拿出来，说的像是真的一样。周围的人窃窃私语：天哪，班花居然知三当三，他私底下是这样的人吗？这种破坏人家庭的人好可恶，他也太恶心了。他平时高高在上，没想到居然给人做小三，真不要脸。周围难听的话像是大山压垮了班花的神经，他现在嘤嘤哭起来。我冷笑，这才哪儿跟哪儿啊？他平时唆使班上的同学污蔑我那些话比这难听100倍，现在只是戳穿了他的真面目就受不了了。邓强跟他老婆认错：老婆，我错了，你别跟我离婚。女人狠狠地甩了邓强一耳光：滚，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管家走到我身边，对我恭恭敬敬：大小姐，你是邻家大小姐。邓强不可思议问我：他舅舅都叫我大小姐了，这还需要问？我暴毙冷哼：邓强，我现在通知你，你被穗兴以及所有林氏产业解雇了，以后我林氏集团绝不会用你。大小姐，我错了，您放过我吧。我冷冷看了他一眼，他没敢再说话，去把酒店副经理叫过来。早就站在一边很久的大堂经理立马去联系酒店副经理过来，没到3分钟人就到了。看起来是个干练有能力的姐姐，她对着我鞠了一躬：大小姐，你认识我，之前去总部开会，有幸见过您一面，这就好办多了。我直接安排事情，今天之内你把酒店的账单支出还有装修报表给我送到院子里去，特别是他做经理之后的账单。副经理点点头，很快就把账单拿了回来。他还问我这些同学要怎么办，能怎么办？开门做生意，有客人当然要接待，毕竟是星级酒店，当然要按照正常收费做生意。没一会儿，酒店的迎宾和服务员30几号人立马来招呼他们，在场大多都是我同学，哪里见过这样的场面？一时之间异常安静，一动不敢动。坐在地上的班花不甘心地问了我一句：林角角，这么高级的酒店是你家的，你不会是在找群演演戏吧？我回头看他，高级，这只是我家最 low 的酒店产业而已，至于是不是演戏，你不是最清楚吗？我看了一眼怂成狗的邓强，班花还是不甘心，刻薄地再问：既然是你家最 low 的酒店，那你之前为什么带我们去菜园子？我冷笑：菜园子那是我家祖传200年的园林，价值7亿，有价无市。班花彻底灰败，没再说话。倒是班花之前的狗腿子说话了：林角角，你家这么有钱，你就不能给我们免单吗？这不就是那个嘲讽我是乞丐的同学吗？我依然冷笑回应，伸手就要的习惯要不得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乞丐。我没看众人的脸色，直接从酒店出来，没想到却在门口遇到了个意料之外的人。我的竹马舒旭来酒店接我，夜里天上下起了秋雨，舒旭撑着黑伞站在车边，一身黑色将他遮得严实，只露出了一张异常白皙俊逸的脸。他一见我就立马走过来，我转身想躲他，却被他叫住了名字：角角，你还在生我的气吗？我没理会他，他却快步走到我身后，抓住我的手腕抱住了我：角角，对不起，别生我的气了，理我吧。他凭什么委屈？明明是他违背了我们的誓言，是他没有按照我们的约定去，省还骗我。我都没委屈，他凭什么委屈？我从他怀里出来，他的手不知道要放到哪里，着急地跟我解释：我是有原因的，你听我解释。舒旭长得很好看，总是有着远如孤山但又情绪饱满的气质。我的艺术家爷爷就说舒旭是天生当艺术家的料，以前他在激动也没有像今天这么失控过。我和他2年没见，其实在看到他的那一瞬间，我的气就消了。好，我等你解释。舒旭把我送回了我家的院子里，他给我解释：我确实跟你报的是一个学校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最后会收到国美的通知书。后来我也想去你的学校，但是因为学籍已经确定，我本来想直接来找你，但是我奶奶出事。我知道舒旭本来是要跟我一起去省外的到大，
但是因为我亲眼看到他收到国美的通知书，我生气了2年没理他。后来我知道叔奶奶出事了，他就彻底没时间来见我。你的志愿是你自己填的，最后为什么会收到国美的通知书？舒旭从来不会对我撒谎，我相信他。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真的填的是老大。我突然想起来些什么，我问他：你填报志愿的时候，谁在身边？舒旭脸色变了变，回答我：林记。第2天一早，我在餐厅看到了我哥林记，他挽着袖子，闲情逸致满满的给我摆弄爱心早餐。我直接走到他面前坐下，我问他：林记，你为什么要改舒旭的志愿？林记没想到我隔了2年会问起这件事情，但也只是愣了一瞬间。不应该改吗？他的才华不上国美就是浪费人才。你才多少才华？林记说的对，舒旭确实应该去更好的学校。当年确实是我没想到这一点，但是林记说我没才华这件事情，我很生气。我还是不是他妹妹，他居然这么打击我。今天要跟班去景区写生，我拿了画本出门，舒旭早就开车等在我家门口了。我正想迎上去，但突然想起来，以前我们还没确定关系的时候，都是我天天黏着他，这次我也要让他自己主动来黏着我。看我看见他了还转过身，他以为我还在生气，抱着一大束花走过来，小心翼翼：角角，送给你的。看他这么谨慎，我心一下就软了。我没伸手接花，今天要画画，我没时间拿这花，你把它放到里面去吧。虽然我没伸手接花，但他也明白我是收下了，笑得老开心了。舒旭今天开了一辆路虎，我从他车上下来，立马迎来了羡慕目光，就连平时跟着班花的那些狗腿子都带着笑脸夸我：班长还是好低调啊，今天也只开了一辆路虎来，这辆路虎好酷。我以前居然没发现班长手上的包包好像限量版的定制款，班长家的司机也好帅。听到这话，我皱了眉，他不是司机。因为我生气，现场一度尴尬。舒旭没想到我会这么严肃地强调，但很快他就惊喜了。那个人也没想到一向好脾气的我这么生气。他不是司机，是我发小。很快他们都反应过来，又笑着改了口：班长的发小长得真帅，跟班长真配，就是不愧能跟班长玩在一起，气质也很好啊。我突然觉得这些人挺没意思的，转头却看到班花，她一脸苍白地看着我，眼里有着强烈的不甘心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班花还挺真实的。晚上，我回家看了一下穗星酒店的账单，发现了很多问题，其中问题最大的就是酒店门口的花瓶。爷爷把花瓶拿走之后，确实叫人送了别的摆件儿过去，新去的摆件儿也是古董，而且价值500万。我去酒店的时候并没有看到摆件儿，我立马把酒店副经理叫过来：这对如意摆件儿呢？我开门见山，他严肃回答：之前邓总经理说这对摆件儿太贵重了，就让收起来了。我收在哪里了？副经理不说话。收在哪里了？他没说话，给了我一个 U 盘。我把管家叫了过来。邓强是管家介绍进来的员工，邓强做过的事情，我要管家清楚。管家知道 U 盘里的东西之后，十分愧疚。这次无论邓强再怎么求，他也不会再帮忙了。当然，我也绝对不会放过偷窃我家东西去变卖，还找人伤害我的人。我直接把 U 盘里的监控视频发给邓强。邓强是临时上任，不知道那里有个摄像头。最开始还说我是在污蔑，但是我说我要走法律程序，他一下就怂了，承诺会把东西完好无损地还回来。我冷笑，答应了他的要求。那个如意摆件儿是一对，凑齐很不容易，他卖出去了，想赎回来可那么容易？舒旭学校也有校外课程，他提交了申请，跑来跟我一起。中午，班上同学提议一起吃饭。角角，这家店的梅干菜扣肉还不错，尝尝。角角，这个糖醋鱼也不错，尝尝。不要，你自己吃，吃一口吧。尝尝。
我都不知道舒旭上大学这2年脸皮怎么变这么厚了，在我的一桌同学面前，他就当别人都不存在一样黏着我。班长，你跟你男朋友真恩爱。就是啊，我们都还没吃饭，狗粮就吃饱了。自从我说了我的身份，这种话已经见怪不怪了。呵，班级的集体活动都没问我们就直接把人带过来了，这又不是你的私人场。班花阴阳怪气，气氛一瞬间就降到冰点。我冷笑站起来，既然不是私人场，那我就走了。他夹过的菜我会把钱付了。说完这话，我拉着舒旭离开。见我执意要走，让我一起吃饭，那个人也顾不上班花的脸面了，骂骂咧咧：“班花，你在搞什么？我们好不容易才邀请到他，班长走了，你来付钱吗？谁要吃他给钱的东西？做小三拿来的脏钱，我怕吃了中毒。就是我们是特意邀请班长来，准备给他道歉的。”我出了门，里面的声音一个都听不到了。给我道歉还要我付钱，真有他们的。但是班花肯定是没钱付了。那对被邓强卖掉的如意，现在已经涨价到1000万了。邓强到处筹钱，就连给班花买的包包首饰也被收回去了。邓强现在自身难保，班花也好不到哪里去。第3天，邓强亲自来我面前把如意送回来，我找人验了，确实是真品。他立马谄媚地看着我：“大小姐，如意已经还回来了，您能不能再赏我一个工作？”工作？这个邓强在想什么好事？如意你是还回来了，但是酒店账单呢？我把酒店账单扔到他面前，他的脸色立刻就白了。其实酒店根本就不是没有盈利，酒店虽然生意不是很好，但却也没有到入不敷出的地步。是他一边把收入私吞，又在向集团这边要钱。大小姐，我是冤枉的，我没有，我懒得听他狡辩，我已经报警了。你有什么冤情，好好跟你的律师说，让人把他拖出去。这次证据确凿，巨额资金，邓强最好5年起步，写生7天。离开那天，舒旭在车边拉着我的手保证：“角角，你等我，我很快就会来熬大的。”你怎么来？舒旭垂眸，小蒲扇般的睫毛扑闪扑闪的，看不出来，这舒旭有时候还挺乖的。我垫脚亲了他一口，熬大不见得有多好，你还是在这里等我吧。我考过来。舒旭傻拉吧唧话都说不出来，我趁着他没反应过来，立马跑上车走了。我报名参加了全国大学生国风创意动画比赛，这次全国冠军可以获得国美和清美的研究生免试名额。我一路过关斩将，冲到决赛。公布结果当天，所有决赛选手都在场。我在熙熙攘攘的座位中看到了班花，安静了2个多月的她回头对我阴险一笑。我感觉不太对，获得冠军的人是班花，但是冠军作品却是我的。我去找主办方咨询，主办方却嘲讽我：作品是你们学生本人经过身份认证上传提交，你现在说作品不是你的，这是你们自己的问题，跟我们没什么关系。这态度令我十分生气。跟你们没关系，那我倒想问问你们了，我本人通过身份认证提交的作品为什么会变成别人的作品？你们平台就是这么对待参赛者的？我的声音引起很多人的注意，主办方面红耳赤训斥我：这位同学，我们举办比赛不会埋没任何一个人的作品，你这是在污蔑我们。很多人都聚集过来，污蔑你们。我指着放映面板上面冠军作品封面质问：那我的作品为什么写上了别人的名字？不少人觉得我疯了，这个同学不会是想拿第1想疯了吧？指着别人的作品说是自己的作品，我们提交的作品都没出错，就他的出错了，还偏偏是冠军。我看是嫉妒冠军，我爸也觉得是嫉妒，他想第1想疯了。班花也趁着这个机会出声：这就是我的作品，同学，你嫉妒，你也不能指鹿为马呀。周围的人看我的眼神更加嘲讽了。于巧，我指鹿为马，我被气笑了，但我冷静了。我看着主办方负责颁奖的评委，我有办法证明那就是我的作品。你既然认为那是你的作品，那我问你几个问题：
我看到班花松了一口气，似乎是胜券在握。你问，我绝对都回答得上来。我问了班花几个问题，她全都回答上来了。周围的人看我的眼神也越来越鄙夷。我冷笑，我说我的作品怎么变成了班花的？原来是有人在帮他。那你知道动画的第4幕上面出现了一个人的名字吗？你知道第13幕的告白有多少朵花吗？你知道男女主角最后相拥的时候湖里有多少条鱼吗？你知道谢幕的时候最后那个人的名字是什么吗？4个问题，班花已经懵了，但是他仍然嘴硬。我的作品我当然知道第4幕有名字，花和鱼都是为了丰富画面做的。我当时光顾着画了，没注意有多少，最后一个名字就挂在那里。我当然知道了。你撒谎！我厉声呵斥。第4幕没有名字，花和鱼分别是13朵和14条，而且你还没说最后一个人的名字是什么。班花急了，但仍在避重就轻狡辩。你找的这些都是我的动画里呈现的东西，用画面上的东西来问我，你这是在鸡蛋里挑骨头。我鸡蛋里挑骨头？你之所以不知道有多少朵花，多少条鱼，那是因为这根本不是你的作品，这就是我。那你说谢幕最后一个名字是什么？最后一个名字是……班花犹豫的样子看起来是心虚了。周围的人也逼他把最后一个人的名字说出来。最后一个名字是谢鱼，又错了。最后一个名字是舒旭，第4幕的名字也是舒旭。我当着所有参赛者的面打开了我的动画原文件，解除掉动画播放，每一幕的图层都展现。这部动画讲的是我跟舒旭的恋爱故事，第4幕是女主跟男主告白。我当时私心，在女主递给男主的信上写了舒旭的名字，最后一幕也写了舒旭的名字，而且是印在背景上的，颜色比较浅，但却足以看得清。班花霸占我的作品，连作品都没看过。你如果真是作者，你怎么会不知道男主角的名字是舒旭，女主角的名字是林角角？而且你连我隐藏在第1幕的名字都没改。打开第1页，右下角，创作者林角角，真相大白。在场的人都相信我才是作者，颁奖评委也决定把奖给我。班花脸色苍白，柔弱的跟朵小白花一样。我才不可怜她，我还要举报主办方有人受贿，私自篡改参赛者的作品。林角角同学，这就是系统出了问题而已，没有人受贿。林角角同学，事关重大，你这么说需要证据。我冷眼看他们，事出突然，我怎么可能现在有证据？我是要你们彻查，而不是我直接拿证据。你没有证据就是诬陷，证据在这里。我转过身，舒旭的爷爷身为国画界泰斗，这次也是半个评委。他的助理碰巧在听到了班花贿赂主办方人员，还拍下来。舒旭拿的 U 盘里就是证据。班花还有那个受贿的人员被调查，真相大白。我依然是冠军，还收到了主办方的补偿，除了原本的奖品之外，还有一份长久有效的知名动漫公司 offer。至于班花和受贿人员，主办方起诉2人损害比赛名誉、诋毁他人，2人至少2年起步。酒店里，舒旭一下抱住我，情绪激动。角角，我看到你的动画了，我知道你对我的心意，你是不是原谅我了？早就原谅他了，但是我没有表现出来，我一下就把他推开。你才知道我的心意吗？舒旭摇头，不是，我早就知道你的心意了。角角，你原谅我了？没有，我现在还没原谅你，除非什么？除非你追我。舒旭突然变得很郑重其事，他对我保证，好，角角，我来追你。大4毕业，我拿到 L 大的毕业证书就去国美报到。我从研究生处出门，外面的路上就铺满了鲜花和气球，一路上都是我和舒旭从小一起长大的照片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回忆。到了广场，鲜花铺满了整个广场，舒旭手里拿着一束鲜花，穿着白色西装，走到我面前单膝跪地。林角角，你愿意嫁给舒旭吗？
我只是让他追我，可没有到求婚这步。周围的人都在说在一起，我把手伸到舒旭面前，但是我没让他给我戴上戒指。搅，舒旭，我说的是让你追我，没让你求婚。这次我可以答应做你女朋友，求婚你得重新来一次。舒旭高兴地抱住我，我们在花海里相拥亲吻，一吻结束。我看着有些蔫巴的鲜花，笑着问：如果我要你以后每天都给我准备这么多鲜花才原谅你，你愿意吗？只要你喜欢，我就愿意。算了，这么多鲜花你很快就会厌倦。我要你以后每天早上都给我一枝花，什么时候你不给我了，我们就什么时候分开。我们不会分开，舒旭笃定。果然，往后余生，我每天都能收到舒旭的鲜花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为我点个赞和订阅。如果您有任何建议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希望今天的故事在你心中留下清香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